去学电影。对啊，那时候每天跟我爸妈吵架，吵到后面受不了，我就认了。啊，你做这个比较好吗？没什么好不好，反正工作嘛，都一样，至少头衔听起来还不错。也是啦。那你呢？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哦，上个月啊，现在回来玩音乐。音乐啊，不错，至少还有一个人能实现梦想。还好啦。小王还好吗？我们上大学之前就分手。哒啦哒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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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瓜马车的午夜，换上童话的玻璃鞋，和勇气和谎言，让我再大再痴恋，让人海记明天太远，默默聆听那黑夜，晚风吻尽荷花叶，让我醉倒在池边，让你清楚看见我的美，月光晒干眼泪，那一个人爱我，将我的手紧握，抱紧我，我要结婚了，下个月再。我们现在是怎样？啊，现在这是什么？没什么。没什么？你把我当什么？没什么。说啊！你有资格生气吗？当初瞒着我自己一个人出国又算什么？10年的功能案，我们不是好朋友吗？为什么这种事情我是最后一个才知道的？好啊，我留下来可以怎样？哦，你跟小文分手，然后我们在一起吗？就算是又怎样？你是独子哎，哦，你妈会答应？你知道，当时如果你没有离开，结局会不一样。我找了你很久，但是我不懂为什么你连一通电话都不愿意给我。不
晓得你在逃避什么。因为我害怕。柳谦说我害怕。我害怕面对你，我害怕面对小文，我害怕面对我自己，可不可以？所以我觉得我离开对我们来说是最好的啊。那你有问过我吗？下个月我结婚，我希望你能来祝福我们。先走了。